在遥远的山谷中，有一个神奇的动物王国。这个王国与众不同，因为里面的每一只动物都会说话，而且它们彼此之间能够互相理解。这个王国的名字叫做奇幻动物谷。有一天，小男孩阿汤和他的狗狗乐乐迷路了，意外地闯入了奇幻动物谷。当他们走进森林深处时，突然听到有人在说话。阿汤惊讶地四处张望，却发现附近没有其他人。阿汤，我们好像来到了一个神奇的地方，乐乐说。阿汤惊讶地看住乐乐，乐乐，你居然会说话？乐乐摇了摇尾巴，说，是的，在这个地方，所有的动物都能说话，我们来探索一下吧。他们走进森林，发现动物们正忙碌地准备一个盛大的庆典。树上的小鸟在唱歌，地上的兔子在跳舞，还有大象正在用它的长鼻子搭建舞台。突然，一只老虎走了过来，友好地说，欢迎来到奇幻动物谷，我是这里的守护者，叫做泰格，你们能来参加我们的庆典，真是太好了。阿汤有些害怕，但乐乐勇敢地说，我们很高兴来这里参加庆典，需要我们帮忙吗？泰格笑了笑，说，当然，我们正需要一些人帮忙装饰舞台呢。阿汤和乐乐一起加入了装饰舞台的行列，他们和小鸟一起挂彩灯，和猴子一起系彩带，还和小鹿一起布置花朵。每一只动物都在友好的交谈和合作，整个王国充满了欢乐的气氛。夜晚降临，庆典开始了。阿汤和乐乐坐在前排，兴奋地看住动物们的表演。小鸟唱歌，小兔子跳舞，大象用长鼻子表演杂技，甚至连老虎泰格也展示了一段优雅的舞步。庆典结束后，泰格走到阿汤和乐乐面前，感激地说，谢谢你们的帮助，让今天的庆典变得更加美好。阿汤微笑住说，这是我们的荣幸，这里真是太神奇了。泰格点点头，说，奇幻动物谷是一个充满爱与友谊的地方，只要你们心中有爱，任何奇迹都可能发生。夜深了，阿汤和乐乐感到有些困倦，泰格温柔地说，该回家了，只要你们闭上眼睛，心中想着家，就能回到自己的世界。阿汤和乐乐闭上眼睛，心中默念着家。当他们再次睁开眼睛时，已经回到了自己熟悉的房间。这个奇妙的冒险让阿汤和乐乐明白了友谊和合作的力量，他们带着美好的回忆，甜甜地进入了梦乡。晚安，小朋友们，记住，只要心中有爱，世界会变得更加奇妙和美好。